忙。你上炕包个饺子去呗，洗手行吗？行。让爸爸先爸爸洗手去。那我也没洗了。脸也没洗呢。嗯。包个饺子还得洗脸呢。嗯。来，爸整上水。好。哎呀。再见。挺的呢。再改一个。整的挺像那么回事似的。我想包饺子，昨晚高兴是吧？嗯，有活干了。你是闲不住的人啊。但是我应该想。嗯，好的。那别再给你修理修理啊。哎，你有点稍微有点厚。啊，就别想，我再想去把修修。哎呀。哎呀。说呢，聂宝，哈哈，你现在着急包饺子？那我饺子啊，我自己擀完了自己过去包。你也是辛苦了，包去了吗？你快擀去吧。你好好。喝吧，你也给你倒水。哪个是你包？给你爸指指。哪个是？这个。这个。这也是，这俩是你包的。越来越有样了哈。行。你看看包啊。啊。看看。嗯，哎 ，Hello， 快点意思，嗯，我不吃了，那你不见着，好好捏，你捏住了，那就漂亮饺子了。Hello， 这还真好看。上来就那盘坏一个，坏了。是不是王建涵包那个呀？然后我呢？嗯，看着了，露馅儿。嗯。不是我，咱一来这都搂碗去了。我天哪，真厉害！好好，咋又不穿鞋的吧？你给我装大碗里了呢。行。你打大碗呢？太冷了。哎呀，这些又咱一顿又吃不了啊。来了。还没熟呢，熟了。他还没开锅呢，没冒气儿呢。拿碗啊！拿碗呢？拿你小盘。咋的了？他要端呢？拿你小盘儿，丢了你！找你！盘儿，人家端大事啊，端去了。给他也忙回身汗呢，这家伙。他也忙回身汗，我也造身汗。哎呀，这猴子你这什么都难包包饺子来吃。啊，对。对。嗯。爸爸，奶奶也包的不好吃。哎，也包的好吃，行，嗯。哎呀，这谁包的？大锅没起，我那大锅包。酸菜还能吃一阵哈。嗯，真的。好了，哎，蛋太多了。哎呀，你还喂奶奶呢？谁去？怎么的？你出去吧，回屋。奶奶去。嗯。孩子呢？我是小宝子。嗯。爸爸给宝宝。嗯。你就得。